前些天老妈去海上分扇贝苗，带回来很多小扇贝，我每天就负责蒸扇贝、拔扇贝，猫咪也实现了海鲜自由，每天扇贝吃到吐。看到扇贝壳，内陆的很多小伙伴很是羡慕，但这种扇贝是筛下来的小扇贝，真正长大的大扇贝可不止这么小。猫咪们小扇贝也吃吐了，今天老妈带回来一些大扇贝，正好让猫咪们适应一下新的伙食。干活带回来的大扇贝通常是碎了壳的扇贝，老板不能卖，打工的就拿回家改善伙食。只从视频上看，好像感觉不出来这个扇贝有多大。那咱们就拿前些天的小扇贝肉和今天的大扇贝肉对比一下，这样就很明显的感觉出差距了。这么大的扇贝肉，猫咪吃四五个就能顶一顿饭。扇贝是昨晚拿回来的，由于天色比较暗，就没拍视频，留了一些今天单独拍。扇贝可能有些内陆的小伙伴不太熟悉，但瑶柱你肯定听说过。现在小黑扒的这个扇贝还没有到最大的时间，预计再有半个月到一个月的样子，扇贝就长成了，到时间就可以扒扇贝丁了。扇贝丁就是所谓的瑶柱，刚扒下来湿的扇贝丁零售价在30左右一斤，干了的话估计要上百一斤。近水楼台先得月，猫咪们也趁着这个时间美滋滋的吃上一顿。